今天是我们年末后宫量体重。今天最不一样就是因为快到了圣诞节，所以我们有圣诞节的布置。那今天有一个重点是，因为是圣诞节嘛，所以我们有邀请圣诞老人来帮我们称体重哦。然后我要先说，这板子这边是今年五月的时候阿玛他们的体重，所以我来看看他们今年有没有变重。好，那圣诞老人已经在门口了，刚刚让他等了大概20分钟。我来看等很久的圣诞老人长怎样。圣诞老人请登场。你要不要脱鞋？你看你的鞋子。我们圣诞老人协会有规定，不能脱鞋子。不能脱鞋子？嗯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鞋底有玄机。我看。我今天早上收到通告，说今天要来这户人家里面帮7只猫咪量体重。对，7只猫。真的是吃力不讨好。那就赶快开始吧。好，快点，猫快出来。你要把那个很轻的礼物袋放下来吗？这个是我特地听说你们这边有一只猫喜欢这个样礼物。你怎么知道？听说的啊，我收到指示的。那这原本就有的。没有，这个是不一样的。一样啊，真的很送这个我们原本就有的。那我们今天游戏规则就是你要先称你的体重，嗯，然后你抱猫咪之后，我们再扣掉你的体重，就知道猫咪的体重。但我的体重，我要穿着这样子。当然啦，因为你是圣诞老人。看你体重几公斤？83公斤。圣诞老人83公斤哎。第一只，这只猫叫柚子，你觉得它可爱吗？它叫柚子是不是？它叫柚子，好像蛮可爱的。来抱它。我们来看柚子几公斤哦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柚子去年5.2公斤。好，来来玩玩我的胡须吧。来哦，来，88.8。哇，你今天的体重就是一路发，祝福你柚子。5.8公斤。我们来看看柚子。柚子5.8公斤。哇，上次是5.2。对，所以它增加了0.6哎。圣诞老人，你的胡子侧面完全没有呢。也不能拍侧面。那你的脸要不要始终看着正面？那我怎么写？好吧。5.8。5.8哎，又胖了0.6。哎、欸，所以旁边也是一样。所以旁边没有改。他一年胖了1.2公斤哎。哇塞，柚子。你先把这个几月改掉，改成12月年末体重。来，你们这边的第二位猫咪是谁呢？来了，圣诞老人来了，圣诞老人来了，啊，那就是你啦。他叫 Socus。嗨，你好 ，Socus 你好。他是一只黑猫。我姓盛，好像看得出来。我姓盛，叫做蛋老人。你姓盛啊？我姓盛。来，那你的哥哥是盛结石吗？他是我弟。啊，他是你弟。Hey, 我们来看 Socus 上是几公斤 ？Socus 上是3.9公斤。我觉得他蛮轻的。87.2，所以这样是几公斤？4.2。拿回去了，我都把它抱回去好了。你先把它抱回去是不是？对。奇怪，你不是第一次来这边吗？怎么这么熟这里啊？我有先做功课，我们那个总部有给我一个地图。哦，那你蛮忙的。啊。4.2。他也胖了0.3哎，他一年胖了0.6公斤。胖的速度怎么都一样？4.2公斤，好像真的突破4公斤了。接下来第三只一样也朝里面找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这只是谁啊？他叫招娣。招娣，怎么这么奇怪的名字？而且她是女生。你们怎么给她取这个名字？我也不知道，你的名字也蛮怪的、啊。你叫蛋老人。我叫蛋。圣诞老人，你不是第一次碰猫吗？怎么这么会抓猫？我们家有养驯鹿啊。哦，蛮重的哦。蛮重的。哇塞，不简单不简单，把猫养成这样子，你们应该蛮有钱的哈、哦。他之前是5.2公斤啊，5.2，好，我们来看看，来看看你这个小胖猫小妹妹几公斤？88.7，所以这样多少？5.7。哇哇哇哇！5.7怎么了？他之前5.2哎，所以他胖0.6，0.5啦。哦，你5.7公斤啊？5.7，上次都0.5，他是目前胖最多的，每次都胖好多。接下来我们就照顺序好了。晚长，晚长，晚长是谁啊？啊，晚长是一只猫，它通常都在那里。它都在那里吗？对，它是一只怪猫。
嗨，哇，你长得好特别啊！他吓死了，他吓死了！你怎么长这么特别啊？你是叫晚长是不是？蛮可爱的嘛，看来他喜欢是那种人哦。有吗？那你把他抓出来。我要抱你了。还你抱他？他好像觉得我要杀他是不是？但是那两只很厉害，马上抓出来了。猫儿，猫儿。晚长猫之前是4.5公斤。好，让我给你温暖。好啊。别紧张好不好啊？轻轻的把它抱上体重计。87.6。啊，他不要了，他不要了。他在抓你的呼吸。哇啊，真的被攻击了。来来来，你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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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走了。我的胡须有没有变？你的胡须很完美。好好好，反正侧面是空，怎样？不能让人家拍。公司说不能拍侧面。本长今年4.6，上次是4.5，所以只多0.1。哇，也是多哇。圣诞你怎么把我们的圣诞装饰拆了？我不喜欢圣诞节，我不喜欢圣诞节，我不喜欢圣诞节。哪个圣诞老人喜欢？圣诞老人怎么这么不敬业？4.6，所以他胖了0.1公斤，0.1。他是目前胖最少的，对，目前最苗条的一只猫。接下来还有剩3只。三只都蛮难缠的，因为他们都不太喜欢量体重。这个叫什么？卤肉饭的卤。卤卤啊。卤卤。那我来找这个卤卤是哪一只？卤卤。卤卤是一只全橘色的猫。卤卤是这只。我看得出来，它应该就是卤卤，它一点卤卤样。圣诞老人你好熟这边哦，没错，它就是卤卤。卤卤初次见面，不要跑啊！露露不要让我摸哎，没关系，它不会咬人的。还是我们先量别只三角猫。三角是三只脚的猫。三只脚的猫在哪？三角猫在这里。这边有一只，果然是你哦，好可爱啊！它长得蛮可爱的，真的。三角，三角别害怕，圣诞老人哦，来哦，抱抱。三角今年5月是6.3公斤，它的身材我抱起来觉得异常丰厚。哎，它埋在你的胡须里。好，来量，89.2，哇，这也是胖了吗？瘦0.1，我瘦0.1，所以它是多少？6.2公斤，瘦回今年初的体重。它是现在唯一瘦的哦，现在唯一瘦就是它了。它接下来还有两只，鲁鲁跟阿玛，它很乖的。好了好了，来，鲁鲁好像很紧张哎，它不，它很紧张。好的好的好的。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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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露露，露露之前6.2公斤，赶快赶快，现在是90.1，露露啊，我觉得变重吗？我觉得身为一个圣诞老人非常的棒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身上的胡子还有我的身上的衣服，嗯哼，可以不怕任何的伤害。不会啊，这只猫是我们这边最乖巧的，它怎样都不会攻击人的，所以它是胖了吗？他几公斤？7.1。胖多少？0.9。胖0.9公斤。哇塞，我不敢相信，胖0.9。等一下，圣诞老人，为什么你会一副好像很了解我们的感觉？没有，因为我只知道不能太胖，像我也是常常在执行减肥，所以我任何生物都不能太胖。哦，所以胖0.9是怎么回事啊？他上次6.2，现在7.1哦。我奉劝你们，不要再给他吃饭了。好好，我们会注意。还是圣诞老人界也有在流行减肥。有，我们那边就是大家都在追求瘦变瘦瘦的圣诞老人。可是很多圣诞老人都画得很胖啊。他们平常业绩不好才会就是心情不好就一直越吃越胖，像我们这种业绩比较好的就会越来越瘦，因为我们有要求那个对的体态。哦，好吧。7.1是多少？胖多少？很厉害哦，那就快胖1公斤。就。最后一只就是我们的，听说是你们这边的老大，是不是？就是皇上这边，皇上是不是？皇阿玛。那我看到他要有什么特别仪式吗？因为他就是胖的像怀孕母猫，所以要抱他的时候小心一点。好，不要让他流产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哎呀，就是你的，你怎么又知道了？我看一看就知道，这看起来唯一像怀孕的就是这只啦。哦，对对对，就是他，一点怀孕样，对不对？阿玛先生，是你吧？他是公猫啦。你好哦。你刚说你是圣诞老人啊？啊，我是圣诞老人哦，我姓圣，叫蛋老人。他不理你。蛋老人，好，你帮他来的，帮他量吧。我帮你了，好吗？他没有反对，哦，他反对了。他讲话了。好了，我抱了哈。啊！重吗？重吗？不得了，这个肉。这只阿玛它之前是7.6公斤，我们家的驯鹿没有像这种触感的，
怎么可能？驯鹿都很轻吧？哇！它这样子是90.7。哇！啊，他说你的胡子很痒了，所以这样阿玛几公斤？7.7。之前是7.6。小胖，小胖0.1是不是？阿玛没有变胖。阿玛，你很不懂得待客之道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圣诞老人呢。嗯。你要跟他说圣诞。有看到胡须吗？初次见面。他好像不喜欢你的胡须哎。他不喜欢。那我离你远一点好不好？来来，你7.1耶，啊不对不起，你7.7耶。7.7公斤。你7.7耶。胖了，他说不要说啦。下一次来可不可以看到你变瘦呢？什么？阿玛说什么？哇！他不想再看到你，怎么办？好了，那或许我跟这些猫咪的缘分就只有今天这一次了。对啊，因为也只有圣诞节。看来没有一只猫欢迎我。那你还是……我要回去了。那你还是放下它吧。我帮你们写完。走了。阿玛7.7好像也不太好，有点重。你们现在最亲的是这个 Socus 来，圣诞老人的工作结束了。哎，阿玛，你要不要跟他打招呼？哎，他不要，拜拜。你是坐什么来的？坐车吗？雪橇在楼下等我。雪橇啊，今天有太阳很大哎。这次猫咪们全部都变胖了，这样不行，所以要积极帮它们减肥。对，猫咪不能太胖，那就祝大家圣诞快乐哦！圣诞快乐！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然后按那边订阿玛频道，按这边订我们奴才频道哦。好的，拜拜。阿玛，你对圣诞树有兴趣吗？哎，走了。哇，走了。阿玛要吃圣诞树。